他被包办婚姻束缚，但却爱上了眼前的轻骑兵。安吉不明白宝琳娜分别之前为何会伤感，宝琳娜也难以启齿。直到宝琳娜依依不舍抚摸安吉的脸，安吉才知道宝琳娜心里装进了自己。可安吉必须要离开法国，返回意大利拯救自己的祖国，他只能亲吻宝琳娜的手，交代宝琳娜自己保重。然而注定会在一起的人总是轻易分开不了。当安吉跟宝琳娜告别后，正要出门，却发现宝琳娜已经染上致命的霍乱，在楼梯上面硬生生摔倒。幸好安吉及时反应过来，他飞快奔向宝琳娜，成功阻止宝琳娜滚下楼梯。由于宝琳娜已经开始口吐白沫，安吉赶紧把宝琳娜扶到床上，打算用刚刚学到的土方法救宝琳娜一命。可这个方法却是必须扒掉宝琳娜的衣服，再往宝琳娜身上涂抹白酒，然后拼命搓揉，才能保持宝琳娜的血液循环。而这却又令两人之间必须发生亲密接触。安吉认识宝琳娜其实是个意外。此时正值1832年，意大利被强大的奥地利统治。安吉作为意大利年轻的轻骑兵上校，因为参加烧炭党人独立革命被奥地利当局判处死刑。好在后来他成功越狱，一直流亡在法国。为了让祖国能够脱离奥地利，这天安吉骑马从法国一路南下，想要重新跟烧炭党人取得联系。可没想到负责跟安吉牵头的好友竟然背叛组织，带领奥地利秘密警察前来逮捕安吉。安吉没有被子弹打中，他反应过来，及时成功逃出门外。可安吉逃到街上，却又被当地的居民围堵。原来居民先前看见初来乍到的安吉正在水池旁边喝水，以为是法国政府派安吉悄悄对镇城投毒，才导致当地居民爆发瘟疫。于是全镇居民一心想要把安吉抓住并弄死。很快，逃跑路上的安吉就被居民联合捉住。但就在这时，3个警察也追了上来。居民以为奥地利警察是安吉的同党，于是又有一大群人追向前去。也是趁居民不备，安吉再次挣脱居民。他在混乱中抽到一把剑，凭借此剑跟居民对峙。不过也有几个居民拔剑冲了过来。对砍时，安吉虽然手臂受伤，但他却成功挑飞居民的剑。由于担心被坠地的剑刺中，居民纷纷退避。也是利用这难得的机会，安吉再次成功逃走。可安吉由于对地形不熟，竟然逃进了死胡同里。为了躲避居民，安吉只能胡乱打开旁边的一扇门。好在门里没有活人，只有一具死于霍乱的尸体和一只小猫。由于门外的居民已经发现安吉躲在屋子里面，安吉只好朝屋顶冲去。那只小猫似乎对安吉很有好感，居然也赶紧追上安吉。等安吉爬到屋顶，惊动一群啄食尸体的乌鸦，声音很快就让居民得以确定安吉的方位。幸好安吉在屋顶上面发生了意外，他因为狡猾摔到下层的屋顶，不仅大难不死，还成功逃过了居民的追击。安吉后来跟小猫一起在屋顶上面飞檐走壁，他悄悄看见居民捉住警察，直接把警察活活打死。天黑了，因为居民还在集中焚烧病人尸体，安吉也没法从屋顶上下来。天空突然下起了大雨。可怜的安吉又饿又冷，只好从一个天窗跳进居民楼里面。起初安吉的动作并没有惊动主人，但那只猫居然又跟了下来，并且还跑到有灯光的楼下乱叫。猫叫声引起一个女人点灯出来查看，于是宝琳娜发现了躲在柜子后面的安吉。安吉安慰宝琳娜不必害怕，然而宝琳娜很早就已经结婚，她一个已婚妇女自然也不会怕谁，所以宝琳娜反过来还安慰安吉不必害怕自己。在好好解释一番自己今天的逃跑经历后，安吉本以为自己会被宝琳娜轰走，没想到宝琳娜却把安吉请进厨房，让安吉随便吃姑妈家里的食物，还说姑妈一家3天前已经离开这里。当安吉坐下来吃饭，宝琳娜也看见了窜进安吉怀里那只调皮的猫。安吉解释这其实是一只跟随自己的野猫，于是宝琳娜随口感叹自己被这只猫害惨了。猫咪打碎了姑妈心爱的茶杯，回头自己定会被姑妈责备。安吉一听赶紧道歉。突然他又看见那只乱跑的猫，赶紧把猫咪捉住，扔到厨房外面教训了一番。此后安吉还发现宝琳娜居然一直盯着自己吃饭的样子，于是他继续为自己吃饭的声音向宝琳娜道歉。他说自己实在是真的饿坏了，没想到宝琳娜却坦言，连续收到安吉的道歉令他感到很是不安。窗外传来居民抓捕其他2个警察的枪声，安吉转而又开始担忧起宝琳娜的处境。他质问宝琳娜为何还不离开瘟疫中心，为何会收留一个闯进房子的陌生人。没想到宝琳娜却掀起桌布，现出一支手枪。他说他不是不提防安吉，只是安吉彬彬有礼的贵族子弟气质，让他确信安吉不会伤害自己。两人坐下来后继续闲聊，宝琳娜不愿回答为何自己没有离开疫情区。对于安吉年仅25岁，宝琳娜只是一味的感叹年轻，可这话却偏偏让安吉意识到自己面前是个已婚妇女，他不能跟已婚妇女躲在一起过夜，于是决定离开。没想到宝琳娜却又追在安吉身后，她恳请安吉留下来。她说她其实也很害怕这座镇城的陌生人。对于宝琳娜的前后不一致，安吉并没有多想。
他只是坐在宝琳娜的饭桌面前打盹了一夜，名义上是守护宝琳娜的安全。可到了第二天，安吉醒来，却发现宝琳娜不见了。门外传来急促的敲门声，原来是法国当局派来军队，要把疫区中心尚未染病的居民全部迁走。安吉离开前冒险进入几户邻居家，他特意查看里面的尸体，没有一具是宝琳娜，这才稍感安慰。等安吉随民众迁移到城外，却又意外见到了自己在烧炭党内部的朋友。吉赛和朋友们在法国筹了一大笔钱，想要把钱运回意大利支持祖国的独立战争，但这样不仅需要穿过法国疫情区，还得面对奥地利警察的追捕，所以他们一直在此处徘徊。这下好了，安吉正巧要返回意大利，他告诉好友自己为了这笔钱的安全可以献出生命。第二天一早，安吉就带钱出门，他心里现在装满了母亲，很想立即回到意大利见到母亲一面。可安吉在城郊却又遇到了法国军方拦路，当局禁止任何人闯入或穿过疫情区。聪明的安吉转而选择沿河道前进，他在河道里正巧遇到了出卖自己的好友保罗。保罗担心受到安吉的报复，对安吉开枪警示。开完枪，他自己却一不小心被树枝绊倒，从马背上面滚落下来。安吉跟保罗一起长大，他明白保罗一定是另有隐情，所以对保罗只是紧随不舍。没过一会，爬到岸上的保罗突然发病，周围的人们因为害怕被传染，纷纷躲开。只有安吉不顾生死，打算用烈酒喂给保罗进行施救。然而保罗知道自己已经不行了，他告诉安吉自己父亲在奥地利警方手里，然后就此病发死亡。而安吉能做的只能是向好友承诺会救出他的父亲。安吉没想到的是，他的善举全程被岸上的宝琳娜看在眼里。由于马匹自己跑掉，安吉必须把自己的马儿追回来。可他没追出多远，却又看见宝琳娜帮助自己牵住了马匹。两人在小河边重逢，相互交流信息。安吉告诉宝琳娜，再不离开就会被军方围起来隔离，而宝琳娜则告诉安吉，自己也想穿过疫区跟家人团聚，奈何前方的河道上面有12个法国兵把守。好吧，安吉让宝琳娜自己骑一匹马，他说他可以在太阳斜照时掩护宝琳娜突围。很快，两人骑马来到关卡面前，安吉自己向前假装打算贿赂法国兵，然后他突然拔剑跟几个步兵打了起来。宝琳娜则趁安吉制造混乱，从法国兵的眼皮底下冲了过去。大功告成的安吉自然也赶紧摆脱纠缠，向前追赶宝琳娜的身影。两人跑开后，法国兵打算开枪射击，没想到日头正好照射眼睛，他们根本没法瞄准，只能眼睁睁看着两人扬长离去。脱困后的宝琳娜得知安吉是个轻骑兵，上校哈哈大笑。在他的意识里，上校定然是个老头，而安吉自然不会告诉宝琳娜自己的上校头衔是母亲花钱买来的。两人来到应该分开的地方，宝琳娜要自己前去寻找家人，安吉却又不放心了，因为他发现法国当局已经派出一支部队追捕自己和宝琳娜，于是决定先护送宝琳娜找到家人。然而宝琳娜已经知道安吉身上背负有重大任务，她不同意安吉为了自己继续浪费时间。然而安吉拒绝起来十分干脆，哪怕宝琳娜补充说明自己是个女汉子，安吉却也不会放弃保护宝琳娜的想法。此后，两人继续一起赶路。天黑前，他们来到一座大宅门口，发现有一群乌鸦正在啄食病患尸体，根本不能住人，最后只能干脆住进树林里面。可树林里的夜风实在寒冷，宝琳娜想要生火，安吉却不能同意，万一被搜捕他们的部队发现就完蛋了。为了帮宝琳娜保暖，安吉只好拿出自己的大衣给宝琳娜当被子盖，并且他还要宝琳娜必须穿上自己的袜子。而就在宝琳娜穿袜子时，安吉还会贴心的故意回避，跑到不远不近的地方巡逻。等安吉回来以后，宝琳娜失眠了，她对着警觉的安吉偷偷微笑，心里显然装进了满满的安全感。天亮后，宝琳娜醒来没有看见安吉，一只巨大的乌鸦把宝琳娜当成尸体准备啄食。由于乌鸦的嘴巴沾着尸血，吓坏了的宝琳娜赶紧开枪，只可惜她没有射中乌鸦。而当乌鸦继续逼近，宝琳娜只能连连后退。原来在安吉面前，所有的坚强都是装出来的。好在安吉听见枪声，最终及时赶了回来，然后抄一棍子就直接把乌鸦给打死。而当安吉走近安慰哭泣的宝琳娜，宝琳娜直接扑进了安吉怀里。可她很快就意识到自己失态，又自己从安吉怀里挣脱开来。由于宝琳娜睡着时额头被乌鸦啄了一下，安吉担心宝琳娜被霍乱传染，他赶紧用酒精细心的帮宝琳娜擦拭额头，紧接着还要用他刚刚学会的土方法点燃宝琳娜手掌上的酒精进行消毒。这天中午，两人遇到一个草药商，安吉想要跟商人购买一瓶药酒，然而商人不仅不敢跟疫区出来的人接触，还对他的药酒开出高昂的价格。好在安吉家是有钱的贵族，为了防止宝琳娜发病，他掏钱把这瓶药酒买了下来。买完药后，草药商奉劝两人不要前往蒙热市，因为那里没人染病，从疫区来的人会被当局强制隔离。然而宝琳娜却向草药商打听蒙热市市长的动向，可一介草药商怎会有市长的消息？在草药商面前，宝琳娜又跟安吉起了争执。
原来是宝琳娜执意要去找那个市长。安吉担心宝琳娜会在蒙热市深陷病患隔离区，所以极力劝阻。然而宝琳娜根本不害怕，她把自己的贵重戒指扔给草药商，请求草药商引路将他们带到蒙热市。对于宝琳娜在乱世中乱砸钱，安吉气坏了，他把宝琳娜的戒指又抢了回来，然后警告没有处事经验的宝琳娜，钱财外露的下场很可能是商人把他们送到目的地就会把他们弄死。然后安吉自己给了药商一笔小钱，假装要药商把他们送到超过蒙热市的下一个村庄。晚上三人来到蒙热市附近的一个城堡，看见这里正在举办盛大的晚宴。由于需要借宿和找东西吃，安吉派宝琳娜进门探探堡主的口风。然而宝琳娜贴到窗口，却发现里面聚会的人全部都是丈夫的亲友。宝琳娜直接询问人们有没有看见自己的丈夫在哪。众人一看窗外之人竟然是伯爵夫人，马上就叫宝琳娜快快进屋。然后有人告诉宝琳娜，她的丈夫伯爵先生刚刚离开没几天，也因为伯爵跟蒙热市市长是好友，这些人轮流跟宝琳娜套近乎，实在是让宝琳娜有些应接不暇。等宝琳娜坐到餐桌面前，才告诉众人自己刚刚从疫区出来。而众人一听宝琳娜来自疫区，全部脸色大变，紧接着意识到可能会被传染，众人开始疯狂闪躲。宝琳娜可不管众人的慌张，她已经饿坏，抓起烤鸽子立即就自己享用起来。面对宝琳娜的我行我素，堡主很生气。但安吉可不会惯着他们。安吉宣称自己与传染病人有过接触，走进屋子立即就把这些妇人纷纷吓跑。不久后，众人又回来了，原来他们帮宝琳娜找来了市长。从市长口中，宝琳娜才知道伯爵刚刚参加完一个秘密会议，但他得知宝琳娜被迫滞留在疫区，几天前自己进入疫区找宝琳娜去了。宝琳娜听完这些很内疚，她觉得自己当初应该跟姑妈一起离开，不应该在家里原地等着丈夫。可自己既然已经等了这么多天，现在又不应该离开姑妈的房子。总之无论如何，丈夫现在进入疫区凶多吉少，宝琳娜都觉得自己有重大责任。突然宝琳娜又记起一件事，昨天晚上她梦见丈夫染上霍乱，已经变成石头一般的尸体。心急如焚的宝琳娜为此瘫软倒在了沙发上。一个佣人突然闯进客厅，对着宝琳娜走过的地方胡乱一顿烟熏。也正巧这时军方接到举报，已经派兵来到城堡门口。宝琳娜知道堡主并不欢迎自己，赶紧跟安吉一起跳窗离开。军方进入城堡时，有市长出面应付，宝琳娜和安吉这才得以逃之夭夭。第二天，宝琳娜告别安吉，决定独自返回疫区寻找丈夫。安吉自然极力阻止，他觉得宝琳娜重返疫区简直等于送死。Ni d'arriver à Manosque, ni de trouver votre mari. C'est inutile, c'est stupide, et en plus vous le savez. 然而宝琳娜已经几近崩溃。On voit que vous n'avez jamais aimé personne. 为了拦下宝琳娜，安吉只好扑到宝琳娜的马前。然而宝琳娜却狠狠抽了安吉一鞭子，然后朝着疫区策马狂奔。如安吉所料，宝琳娜根本不可能进入疫区找到丈夫。她骑马没跑出多远，立即就被军方捉住。军方把宝琳娜关进隔离集中营，在这里，宝琳娜不仅失去人身自由，还要被迫跟病人住在一起。好在安吉亲眼看见宝琳娜被抓，也决定自投罗网。趁人不备时，安吉悄悄把逃跑计划告诉宝琳娜，只要想办法制造混乱，就有机会逃走。宝琳娜很感动，她说既然安吉可以为了自己不顾一切，她愿意放下要强的性格，从此当安吉的手下士兵。今后安吉要她怎么做，她都愿意。也是这天夜里，安吉在监狱里面放了一把火，宝琳娜则负责把被关押的人们全都叫起来。然后在众人为了逃避火灾一起冲出监狱时，安吉和宝琳娜也成功得以逃脱。离开监狱，安吉决定送宝琳娜回家，让她在家里好好等着伯爵的消息。宝琳娜没有再反对，她反而安慰安吉，越过这片山就是自己家，再往南就是意大利，所以分别后她不会觉得跟安吉之间距离遥远。两人步行赶了大半天的路，进入一片树林。傍晚时，他们已经接近伯爵府，但天空却下起了大雨。安吉在林中发现一座大宅，决定带宝琳娜进去找人借宿。可让两人意外的是，这座大宅的主人为了躲避瘟疫已经逃离。客厅沙发上仍然挂着干净的毛巾，壁炉也还生着火炭，想来屋主今天白天刚刚离开。由于有些寒冷，安吉去主人酒窖拿了2瓶酒，回来发现宝琳娜已经在2楼卧室换上漂亮裙子。他提醒宝琳娜不要随便穿别人的衣服，然而宝琳娜衣服已经湿透，再说这里也不是霍乱疫情区，她倒是觉得自己有必要在安吉面前穿一次漂亮衣服。也因为这样，宝琳娜发现安吉果然被自己迷住了。然而当宝琳娜走向痴痴发呆的安吉却赶紧躲开，理由只是下楼帮宝琳娜烘干衣服。而宝琳娜愣在原地，也终于明白自己是个已婚妇女，跟安吉之间终究有着巨大的隔阂。由于没有东西可吃，两人只能在火炉面前喝酒。宝琳娜喝多几杯，也终于对安吉坦白身世。她说她是一个贫穷乡村医生的女儿，16岁那年，她发现一个男人受伤并昏迷在河边，于是叫父亲救了男人一命。然而宝琳娜没想到，不久后男人又回来了，还带来金银珠宝，以伯爵的身份提出要迎娶宝琳娜为妻。父亲眼看宝琳娜的婚姻能够改变全家命运，想也不想就答应了伯爵的求婚。所以宝琳娜就这样在16岁那年成为一名伯爵夫人。
可伯爵终究比宝琳娜年长40多岁。宝琳娜从来不知道什么是爱情，只当伯爵是对自己爱护有加的亲人。宝琳娜没想到的是，当她说到爱情，安吉立即愤怒地起身要走。于是她只能拉住安吉，恳求安吉再陪自己聊天一会，因为明天分别后，他们再也没有机会见面。安吉不知道两人之间还能聊什么。宝琳娜说聊聊你的母亲也行，或者聊一些你感情中出现过的女人。没想到这令安吉感到更加愤怒。他告诉宝琳娜，自己的母亲等待一场革命已经等了20年。言外之意，安吉从来没有在感情上面浪费过时间。他心里只装着自己的祖国。门外的雨已经停了，天还没有黑透。安吉收拾东西，打算立即返回祖国。宝琳娜走过来劝安吉明天再走。他觉得安吉的母亲不会介意儿子跟别的女人多住一个晚上。然而宝琳娜话刚说完，却因为头晕撞在玻璃窗上。安吉有些担心宝琳娜，他走近告诉宝琳娜自己的母亲不是那样的人。没想到宝琳娜已经不再说话，她只是不停抚摸安吉的脸，那些舍不得安吉的心里话全部被她自己珍藏在心底。而安吉能做的也只是亲吻宝琳娜的手，然后就此跟宝琳娜分别。安吉选择目送宝琳娜上楼，然后自己再自行离开。没想到宝琳娜走到一半就立即摔倒，并且还开始口吐白沫。明白宝琳娜已经染上霍乱，安吉也已经不再顾及自己的安全。他把宝琳娜扶到床上，用烈酒涂抹宝琳娜的全身，然后再给宝琳娜按摩，促进血液循环。那瓶药酒已经遗失在蒙热室，用酒按摩现在是安吉可以救宝琳娜的唯一方法。安吉给宝琳娜按摩直到深夜，他甚至不知道自己何时睡着。第二天醒来，安吉发现身边竟然躺着不穿衣服的宝琳娜，他吓得赶紧从床上弹坐起身。到了这天中午，安吉终于把大病初愈的宝琳娜送到伯爵府佣人的手中。巧合的是，也正是在这时，伯爵从蒙热市市长口中得知宝琳娜已经回家，所以他也正巧刚好回到伯爵府门口。宝琳娜跟安吉分别整整1年后，意大利才终于爆发民族独立起义。宝琳娜一直给安吉在意大利的地址写信，但是从来没有收到过安吉的回信。每当她怀念安吉，只能前往自己跟安吉相伴过的每一个地方，静静站在原地感受往日的温暖。那栋曾经一起躲雨的属于别人的大宅，里面却住着她跟安吉最珍贵的记忆。由于宝琳娜一直魂不守舍，伯爵也终于看出来了，宝琳娜对自己只有亲情，对安吉却有着浓浓的爱情。所以伯爵自己也下定了决心，只要宝琳娜提出离婚，他会心平气和地给宝琳娜自由。终于有一天，意大利的战争结束，宝琳娜也得以收到安吉的珍贵回信。当她遥望法国和意大利之间的远山，仿佛已经可以看见安吉狂奔而来的身影。